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1月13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胡威，还有胡一静老师啊。今天胡适终于破了连续3个多月的万亿成交记录，可以说胡适的金融消费者心碎了一地。三大指数全天震荡，收盘的时候涨跌不一，创指涨了 0.36%， 深成指微涨 0.24 点，连1点都没涨到，涨幅是 0%。上证指数微跌 0.24%。从个股看，涨多跌少，3007家上涨，2180家下跌。但是这个成交量破了记录，两市群天成交量是9762亿，已经按照咱们说的跌到1万亿以下。我记得我是上周说了，本周是不是很快就到1万亿？这个老股民知道一句话叫量比价先。10月以来，这轮反弹或者叫闪电牛，最大的量是将近3.5万亿，这个恐怕也是胡适历史上最大的量。从3.5万亿后面就掉到1.5万亿，在1.5万亿和1万亿之间是不是震荡了有1-2个月？今天终于跌破了1万亿，这个标志着靠资金面资金充裕，靠情绪推动的这一轮反弹，大概率是结束了。这金融消费者洗洗睡，前面毕竟也给了你3个多月逃生的机会，没有珍惜，没有把握，还在里面练习接飞刀，这一下就麻烦了。当然了，如果本周继续3个交易日都在1万亿以下，那基本上就确定了，靠资金推动的这个反弹告一段落。不光是说成交量，如果我们看港股，你就发现港股现在已经回到了这一轮反弹的7点以下了，已经回去了。港股更多的是外资、海外机构比较多，或者说它更能反映海外投资者的一个态度，那就说明海外的投资者人家早就走了，趁着这一轮反弹，人家该减仓的减仓，该解套的解套，留下一地鸡毛。那胡适无非就是这些朝东南西北中发白的比较多，还在留念这个战场。国家队社保基金自己把银行股、金融股拉得太高，出不来，没人去接盘，所以他还在这儿上上下下震荡。是不是我连续说了1个多月，成交量要关注成交量，现在成交量到了1万亿以下，说明这些比较活跃的资金都退出了。为什么退出？牛市它为什么要退出？如果后面还有一轮更大的反弹，它为什么要退出？活跃资金，记住了，退出的不是金融消费者，不是那些小散户，就小散户没有这么大的能量。成交量从1.5亿或者甚至2万亿跌到1万亿以下，这个说明有很多机构，很多有这个大的资金，或者是甚至外资，人家在撤出。当然了，我们也不排除另外一种情况，也就是说现在这个地量，也就是近几个月的地量，价格也比较低，由于前面几天一直在下跌，所以不排除本周有个小反弹，那都是给你逃命的机会。如果你看不清大势，那只会赔钱。面对胡适喋喋不休，金融消费者发出疑问，这个胡适的底到底在哪里？有大聪明说，因为胡适另外一个雅号不叫免 A 吗？说免 A 的底就在妙瓦底，免 A 的底比妙瓦底还可怕。现在还在免 A 混的人，是不是还想着去妙瓦底？这个网上还有个段子说他有4个同学，3年前都是80万本金起步起跑线是一样的，都是80万。第一个同学呢拿了80万炒股了，结果可想而知，在家里悠哉亏了70-80%，账户上还有10来万。第二个同学呢拿了80万开餐饮店，每天起早摸黑，3年亏得1分不剩，人也瘦着不成样子。第三个同学呢拿了80万付了很大的首付，说现在不但80万没了，80万不见了，还要倒贴3年的月供。第四个同学拿80万做跨境电商，天天加班，结果商铺侵权被关，被罚100万，资金账户被冻结，还欠供应商和物流商100万。这么一看，他4个同学里面反而是炒股的同学相对好一点，毕竟还有10几万在手上，毕竟没有吃什么苦，风吹不着，雨也淋不着，太阳也晒不着，冬暖夏凉，也就是赔了点钱。剩下的什么开餐饮店的、买房烂尾的、做跨境电商的，一个比一个惨。这么一看，炒股还不是最坏的选择，感觉是给胡适做广告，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人比人气死人，货比货得人。你要跟胡适这么一比，你发现胡适还可以，还有点人情味儿。这不有专家就说了在第一财经年度财经思想者盛典中，思睿集团首席经济学家洪浩谈到，搞投资模拟盘是没用的，如果只看书不去实践，是不会体会到亏损的痛苦的。洪浩还表示年轻人
不要太担心亏损。年轻人有更多的时间，更多的机会去试错。没有人天生下来就会投资，但是没有经历过亏损，就永远学不会对于亏损的态度。同时，亏损本身并不可怕，而亏损完了什么都学不到，下次还会继续犯同样的错，这才是最可怕的。这个专家说的太有道理了，问一问这些金融消费者，摸着良心啊，说一下，谁到胡适来是来学习的？这专家可真是敢说话呀，敢开牙，连政府对吧，连监管机构，连央行都呼吁金融消费者做耐心资本，要享受这个投资的收益，提高收入。合着到专家这儿嘴一咧，变成是来交学费的。这专家不就是从侧面验证了咱们胡适是最大的知识付费，年轻人是来交钱的，年轻人进胡适是为了赚钱的。专家说了，你赚钱是为了消费拉动经济，这到这个专家这儿变成你是来交学费的。一时间竟然分不清这个专家是高级黑还是说的真话，肺腑之言。不过不要紧，咱们的队友来了。这个时候外资机构闪亮登场，这个高盛预测中国股市今年上涨20%。高盛集团的策略师仍坚持看多中国市场，预计到年底基准股指将上涨约20%。高盛的策略师们在上周日的一份报告中表示，由于风险回报比仍然有利，他们对在岸和离岸中中资股仍持增持态度。他们写道，由于关税和政策更加明朗，市场情绪和流动性背景可能会在2025年第一季度开始改善。高盛建议投资者买入与政府消费相关的代表性资产，受益于人民币走势的新兴市场出口商以及精选的科技和基础设施类股。他们写道与此同时，股东回报应继续得益于创纪录的现金分配和国内利率下降。高盛现在唱多胡适，希望高盛要把自己的实盘亮出来给大家看一看。我们再看看专家怎么说。这个李大霄的说法显然跟刚才那个网红经济学家好像有点不一样，唱反调。这李大霄认为中国股市最大的问题是不让散户投资者赚钱，这是股市连续下跌的命门。但是我想把李大霄和洪浩经济学家把他们两人观点综合一下，那中国股市最大的问题是不仅让散户投资者没赚到钱，而且也让这些散户投资者没学到知识，所以这才是股市连续下跌的命门，应该这么说。因为洪浩说了，最主要的不是年轻的投资者不要怕赔钱，就怕你钱赔了，知识没学到，吃一堑长一智，那个智没长，差点事。这么一说，李大霄这个格局稍微差了那么点事，坚定看多胡适的这个赛道非常卷。李大霄老师最近是拼命的唱空美的的股市，不停的提醒美的的股市风险很大。深蓝财经报道说，李大霄说美股隐藏巨大风险。你要说美股隐藏巨大风险，这么说也没毛病，坚持这么说上个10年8年的，美股它肯定得下来。就像你2000年你说房价要暴跌一个道理，你就坚持说房价要跌，那现在证明你说的就是对的，但是意义在哪里呢？我们看看这个吴小球是怎么说的。吴小球教授说，这个市场不是你活不下去了就可以发股票，这个市场是为你企业未来更好的成长提供融资安排，你的融资是要为社会创造财富的。大家看视频。我们在实践中要防止 IPO 的天使化、微碎化，要防止它因为如果天使化，它未来会为市场未来市场带来一系列的潜在风险，因为它是天使阶段，怎么可能呢？当然也要防止，我也曾经说过，也要防止个别的IPO 的 ICO 有很多企业说我活不下去了，我要发股票。这个市场不是说你活不下去可以发股票，这个市场是为你企业未来更好的成长提供融资安排。你这个融资是要为社会提供更多的利润、更多的财富的不是说让你度过因为投资者的资金它需要回报，这个市场是一个风险市场，它就需要有风险收益率我们很多这个概念它想不起来，因为这个地方是一个救济的地方，这个地方的资金没有一分钱是救济任何的资金都要有回报，而且这个回报是比较高的，因为它要提供与它的风险市场相匹配的风险收益率。我感觉吴小球这个话就是针对那个叫马可波罗那个生产瓷砖的说的。你说你一个生产瓷砖的，你上市到底要干什么？你融了钱准备干什么去搞科技革命吗？这房地产都已经这样了，你还把股民的钱，把这些小散户的钱给吸过去。现在那个窑口越烧越少，生产线越来越停越多，你还有融钱干什么的准备？对吧？你这种企业赚到钱，你就股东几个人分一分，把银行的贷款还一还，给国家税交一交，也是在做贡献。
这贡献还不少。如果这个企业不赚钱，那就关门，不要在资本市场再来祸害。本身它没有什么发展前景，但是就是这样的企业一而再再而三的就是要上市。为什么？因为背后的神仙放了多少利益在里面，它要兑现，不上市它怎么兑现？怎么翻10倍？人家500万放进去了，要5000万出来啊，有的是5000万进去了，要5个亿出来啊，这些都要金融消费者买单呢，所以他锲而不舍啊，这就是胡适。所以吴小球这一次这个话说的，我觉得非常到位。你都是些什么货色，你非要上资本市场？因为我们是个审核制、注册制还是不完善，你审核制就是造成稀缺。这些傻散他本来就喜欢炒新股，你就是个垃圾来了他也炒，要不然他怎么可能找什么东南西北中发白呢？七个葫芦娃、川大智胜呢？如果马可波罗在美国那倒无所谓，他可以上注册制，但是那美国人恐怕不认，人家不买，这个你的股票发不出去。我们再看央行这2天是急了，出手了。前几天他为了这个债市是吧，先是找人谈话，后来是罚款，再后来央行亲自说我择机再回购这个债券，也就是他暂时停止买债券这个操作，释放流动性，然后降准降息也变成择机。咱们都说了，因为央行左右为难，一边是人民币要贬值，一边是这个市场流动性不足，看着那么多钱，但是钱在哪儿不知道，所以要降息降准。你降息降准，人民币还要贬值，所以你看它非常为难。但是今天还是昨天，央行又出手了。根据中国人民银行1月13号的消息说，为进一步完善全口径跨境融资宏观审慎管理，继续增加企业和金融机构跨境资金来源，引导其优化资产负债结构。中国人民银行、国家外汇局决定将企业和金融机构的跨境融资宏观审慎调节参数从 1.5 上调至 1.75， 于2025年1月13日实施。这是继2023年7月后，央行和外汇局再度上调跨境融资宏观审慎调节参数。东方金城首席宏观分析师王清表示上调企业和金融机构的跨境融资宏观审慎调节参数，能够增加企业和金融机构跨境资金来源，进而增加境内美元流动，缓解汇市美元供求偏紧状况。更重要的是，这是继1月9日央行决定在香港市场大规模发行600亿央票之后，监管层在较短的时间内再度释放稳汇率的清晰政策信号，旨在防范短期内人民币贬值预期过度聚集，维护汇市稳定运行。这里面有点问题，现在人民币贬值还是比较快的，我看 7.36 7.37， 现在又回到了 7.35。 央行这次出手，他并没有说不让贬值，他只是说不要让贬值的预期过度聚集，所以他还出手调节。那大家也懂这个意思，也就是 7.35 7.36， 那还没到头，也就是他防止你贬得太快。人民币的汇率它在香港市场，因为香港是个开放的市场，这央行在那儿发600亿的央票，发票是什么意思啊？发票把这个收据放出去，香港的那些金融机构他就买你这个央行的收据，拿什么买啊？人民币。这个票据它有日期有期限的，一般的是6个月、9个月、3个月，反正这有期限，还有利率，票面利率，比如说 2%、3%，我把这票拿出去，然后人民币就流到央行手上。你看央行实际上通过发票把那个香港市场上人民币收600亿回来，实际上就是减少人民币的供应。减少人民币的供应不就是为了增加人民币的价值？物以稀为贵，人民币少了，那相对美元来说，人民币就能稳住升值。如果你把人民币狂往出放，那人民币叫贬值。这就是央行所做的举动，一次600亿。我记得以前央行像这种操作也有，一般都是200亿，这一次600亿，这么大手笔，就说明下猛药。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把 1.5 调到 1.75， 什么意思啊？你就把简单的理解就是把你利息调高了，利息调高了，那不就是持有人民币的大家就更不愿意去抛人民币，增加人民币的汇率，这都是稳汇率的一个手段。但是要记住了，他没有说不让人民币贬值，他只是说贬值预期过度聚集，这是一方面操作。还有一方面操作，那就是今天各种境外的跨境 ETF 全面暴跌，可以说是监管出手。财联社报道说，尾盘跨境 ETF 持续退潮，南方沙特 ETF、标普消费 ETF 双双逼近跌停。另外，
嘉实德国 ETF、国泰标普500 ETF、博时纳指100 ETF、华夏标普 ETF 都在下跌。那前一阵子不是资金就是不进沪市吗？人家宁愿买那高溢价的跨境 ETF， 就是不买你这个沪市。这下估计又被监管谈话了。你说说，咱们的机构，咱们的资金，你把好话的说尽了，他就是不进沪市，宁愿那边高溢价的 ETF 他都买，他就是不买你这沪市的。你说怎么办？说明大家都觉醒了，人家你再一再二不再三，大家不再相信。那大家想一想，你是可以不让我去买跨境 ETF， 对吧？你也可以阻止我买这个国债，但是难道你还能强迫我去买沪市股票吗？这个做不到，你不能强迫你可以不让我买，不让我卖，不让我买，不让我买可以，你还能强迫游资、强迫机构、强迫这些金融消费者去买什么东西吗？所以说跨境 ETF 的资金会回来，这个债市的资金也会出来，那他们会到沪市去吗？去给谁接盘去吗？都不傻。所以跨境 ETF 暴跌，债市恐怕震荡，并不意味着沪市会反弹。你把资金往这赶不过来。相反，这个跨境 ETF 如果跌幅过大，回调到正常位置，反而是一次买入机会，很快会微起来，就会反弹。所以我倒是觉得很多跃跃欲试的人，你可以关注一下跨境 ETF 走势。我们再看看很久没有消息的加头老师，终于通过他的敌人，也是曾经的朋友，传出了一些消息。这个是由何作修院士转发的一个微博，他说啊，这可是有关夹头的正式消息，禁言1年。然后下面转发的有截图，这个截图这么说的，大概其好像是加头老师自己在头条上还在什么地方写的，他说我是11月5号晚些时候同时接到今日头条、抖音、西瓜视频、快手、新浪微博、腾讯微信公众等不同平台推送的通知大意是根据用户投诉或反映，按照程序对我的历史作品进行抽查。那下面看不到了啊，处罚决定一共是好像是4条，就是他第1条、第2条也看不见，第3条是禁止所有媒体刊登或发表作者的任何言论，不允许作者出席任何公开或半公开活动。这是全面封杀，禁止所有媒体，不光是自媒体啊，所有媒体连报纸、电视台刊登或发表加头老师的任何言论，不允许作者出席任何公开或半公开活动，也就是像胡锡进老师那样参加什么个论坛，那都不行，公开半公开都不行，这不是彻底封杀吗？第4说，上述处理决定有效期为12个月，届时再重新评估，决定是否解除禁令，也就是先禁12个月，12个月以后再说，12个月以后不一定说就给他解禁，还得根据当时情况。加头老师说啊，我虽然对相关部门的给我的处理感到无比冤屈和不解，但服从善级意见和遵从各平台规则，闭门思过。这我说2024年加头老师要被办，算是说对了一半，这是全面封杀，但是没有追究他刑事责任，他的刑事责任就是通俄啊，甚为遗憾。再看看加头老师的这个老朋友胡锡进老师，胡锡进老师这2天为电诈的事情也是活了不少细年。胡锡进老师不敢指出电诈的根本原因，这我在前几天节目说了，这个电诈在咱们这儿盛行，根本原因是常识欠缺，逻辑欠缺。无论你身在墙内还是在墙外，甚至我感觉在墙外的人那简直是可笑，有很多在墙外的人也没有什么常识，跟个傻白甜是一样的。说的再简单一点，就没有独立思考的能力，不仅自己没有独立思考能力，他还要打压独立思考的。你独立思考了，你说的观点跟他不一样，那你就是大外宣，你就是带节奏。实际上这种就是易骗体制，就是他拒绝独立思考，他不仅自己不独立思考，他也拒绝不允许别人独立思考。胡锡进说，这2天不断有人在社交媒体上问候吴京，呼吁他出动战狼团队解救被电诈集团绑架到妙瓦底的中国人。他们大多阴阳怪气，但老胡也看到一个老总说的正儿八经，声称吴京那样做最合适，会一呼百应，还说吴京如果去了拍出新的战狼，他要买1万张电影票。我觉得那个人的脑子短路了，吴京只是个演员，他拍了脍炙人口的作品，创造了战狼艺术形象，但他不是政治人物，他没有义务围绕对战狼各种议论负责，跟一个拍爱国主义的演员较劲，这是偏执和浅薄。胡锡进老师为这个吴京打圆场，如果吴京仅仅是拍了个战狼电影，其实也没什么，但是
是他的言论，吴京接受采访的时候，他可是在爱国赛道、战狼赛道是割了很多韭菜的，他是既得利益者。你这个时候把他轻描淡写的说他只是拍了个电影，跟他没关系，这个有失偏颇啊。广大的群众调侃吴京、问候吴京，也不过是个反噬，就是大家知道吴京没这个能力，他只是调侃他。你不是厉害吗？那你去学一学，毕竟你吴京拍的这个电影让很多小粉小红热血沸腾了很长时间，脑子到现在都是嗡嗡的，还没清醒过来。网上有种声音也是调侃，说如果这个妙瓦底绑架了10来个或者多少个小霸王的人，那是会是什么结局呢？也不能怪网友这么想。你想一想，被绑架的妙瓦底的人，他的生存状况比那个被绑到袈裟的那些人质好多少呢？小霸王兴师动众1年多的时间，叫 C 远必诛，人家做到了。我们是吴京 C 远必诛，靠口头。小霸王在营救人质的时候，哈马南老师、黄哈们在干什么？还不是在吴京的这个电影的渲染之下，他们在干什么？他们在为哈马斯鼓如呼，加德老师为辛瓦尔封圣。现在他们发现了自己的同胞在苗瓦底无能为力，只不过是反噬。当然了，老胡在后面啊，一如既往的和稀泥啊，就是不指出啊，或者他也不敢指出真正的原因，责任都是别人的，反正要打击这个打击那个，责任要么就是泰国的，要么就是云云山的，要么就是平台的，反正都是责任都是别人的，他就没有指出长期坚持降智教育、降智宣传。更讽刺的是，这个胡锡进老师也有一份功劳，什么清产是遥遥领先，导致大众的认知极度矮化，大部分人心智一直处在8到15岁。那你不被骗，谁被骗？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